今天呢是3月15号，昨天晚上呢赶夜路到达了东大山的山脚下。昨天呢办了点事儿，忙到了下午6、7点钟才出发。现在呢我们准备做个早餐，我呢就准备收拾东西去出发了。现在咱们的林哥已经在切菜了，青椒炒腊肉是吧？哎呀，好丰富啊！现在开始吃饭了，胡萝卜、青椒、腊肉、米饭，去帐篷里面吃吧，外面太冷了。现在东西也收拾好了，就跟着我的音乐游西藏出发。大雾弥漫，已经在下雪了。这还有脚印，不知道是狗的还是狼的。这个冰面很厚啊。哎呀！这个好像是狗的脚印，并不是狼的脚印。现在我们距离那个东大山还有10多公里的上坡。现在已经下午4点了，前面呢已经在下雪了，但是我看到前面好像有一个废弃房，过去看一下能不能住。我今天不想赶路了，我的鞋子、衣服、裤子、手套都湿透了，刚刚在那个雪地里玩的时候弄湿了。现在我已经到了这个废弃房这里了，我打算进去看一下，到底能不能搭帐篷。应该是废弃的。右手边呢还有几个房屋，我们先看看右手边这个。现在已经呢是下午的6点半了，开启今天的盲盒。哎呦，这里应该是一个厨房吧？这种灶台呢是在
云贵川地区是很多的，我们老家也是这种灶台。这边还有房间，好像都挺干净的。这个房间肯定是有骑友来这里住过，它这里没有了，还有罐气呢，还在这生过火的，但是还行啊，它这里边特别干净，晚上呢就在这住了吧。在房间里面呢是可以生火的，但是呢在外面就不允许。我现在呢准备去那边那个房子看一下，这个房子挺不错的，如果那边有人住的话，咱们再回来这边住吧。这几天我都比较赶时间啊，我想在那个桃花开放之前到达波密，去波密看桃花节呢。这里我感觉有人住啊。这个什么东西？应该是一种草药吧。这里有人住，有一个摩托车。院子里面有个摩托车，估计有人住。有人住就算了，咱们就回去住吧。看，背后的雪山呐，没办法说，你在外面露营，特别冷，这边晚上要下雪的。我们现在进去，准备搭帐篷了，然后呢，搞一点点柴火，在这边捡点柴火，晚上生个火，还挺棒的。这里其实还有牛粪，但是这边海拔高啊，它这个牛粪其实都是湿的，还没有干。太冷了，捡一点柴火回去烧，这里柴火挺多的。今天跟我露营的还有一个骑友。现在火已经升起来了。今天晚上呢，我帐篷决定搭在这个位置。看来藏族小姐姐还是喜欢咱们内地的明星啊，肖战。现在烤会儿火，然后呢就开始搭帐篷做饭了。晚上吃什么呀？你们吃糌粑？糌粑，哦哟。哦哟哦哟，冷吧？冷的烤火去的，呀。今天我们本来是打算自己做饭的，然后呢，来了3位虔诚的朝拜者，他们呢每天都是吃泡面。这个呢是鹅姜糌粑，去年在那个金沙江大桥也吃过一次。这是糖，今天呢跟他们一起吃泡面。等。哎呦哎呦！哦呦呦呦！啊，아직도 그냥 참참해도 아무나 혼자 살던 거. 저기 나도.啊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谢谢。到人家的家，你看没？啊，哦，没事。人都不爱的。哎呀。형님 좀 주면 나. 어머나. 나는. 내가 주면 나. 나 팔겠냐, 그래서. 조금 줄게. 나는 뭐. 야. 아, 엄마 아직 캡슐죠. 낚시 파. 니 이제 요 너를. 这是青稞粉做的糌粑，他们一般都是酥油茶、糌粑、牦牛肉干配着吃的。